成语故事四面楚歌。楚汉时期啊，楚军和汉军在连年的征战中已是精疲力竭，最终划分楚河汉界，互不侵犯。后来刘邦又得到战功卓著的韩信和彭越前来相助，刘邦内强外实，臣子张良和陈平的建议觉得应该趁项羽衰弱的时候消灭项羽，于是刘邦背弃合约，向项羽发起了反攻。之后项羽失势，被韩信的十面埋伏围得铁桶一般，虽然一时难以突围，但霸王的英雄气概犹在。刘邦为了从精神上彻底地摧毁楚军的斗志，于是传令三军，昼夜不停地大唱楚地的民谣。忧伤的楚地民谣从四面八方不绝于耳地传来，勾起楚军将士的思乡情绪。结果这一招四面楚歌之计大为奏效，项羽大军的军心彻底崩溃，疲于征战的将士纷纷投降汉军，一时间剩下的项家军已不足千人。面对刘邦的穷追不舍，项羽28骑和美人虞姬逃至东城。痴心一片的虞姬希望用自己的死换回项羽的重新振作，然而区区28人又怎能抵挡刘邦几十万汉军？当项羽屠杀的只剩下自己和乌骓宝马时，穷途潦倒的霸王项羽单枪匹马逃至乌江，已无颜再见江东父老的抱汉自刎于乌江，结束了霸王戎马沙场的短暂一生。因为这个故事里面有项羽楚军听见四周唱起楚歌，感到凄凉悲伤，接着战败自杀的情节，所以啊，后人就用四面楚歌这句话形容人们遭受各方攻击或逼迫的人事环境，而致陷于孤立窘迫的境地。在我们的人生历程上，凡是陷于此种境地者，其命运往往是悲惨的，所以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应当好好的做人，脚踏实地的做事，若是行差踏错，就未免要遭受四面楚歌的厄运了。